Hello，朋友们好，我就是那个爱好旅行的大海游中国。Hello，朋友们好。昨天还是前天嘞，那个嗓子不对劲儿吧，发了个视频说了一下，好多朋友给留言说你阳了怎么了？我知道我这个不是阳了，你听我嗓子现在这不是没事了吗？我就是那时候嗓子不对劲儿，就是感冒了。我就药我也没喝，那个就是多喝水。多喝水，我泡了点那个帕达海和罗汉果配菊花，冲的水配点蜂蜜，就那样就行了。没有想的那么严重了呀。好多人说，哎呀，你不要动啦，什么啦，我就知道什么情况。你本人你还不知道你身体什么情况嘞？我也没发烧，什么也没有，但是就是嗓子不舒服，那个有鼻涕，我知道是感冒。他们走的时候嘞，我那个时候还没事，他俩感冒了，后来一走可能是他们的情况，我就觉着那个鼻子刚开始就鼻塞嘛，就是我这没有鼻烧，你听嗓子还不知道。前两天那嗓子说话去那个哪儿吃东西的时候还有点，你看现在就没事了，没有那么严重。不要谈阳色变，哎呀，好多人都是一说这个都吓得像什么一样，没有那么严重。对于我来说啊，那个也可以喝点那个淡盐水，我听说，我知道几个方法啊。我这个可能也是针对感冒的，就是还有那个柠檬片、柠檬泡水也挺好，它补充你维生素 C 嘛。你再一个就是像我一样，多吃美食。我每次拍美食，我要去那吃，因为什么嘞？美食里边它都有营养啊，增加它的抵抗力啊，所以说这个也是个关键。我对这个感冒，我知道它在很正常，谁也经历过感冒，那个没有想象的那么严重。我对它也了解，我就是多喝水，我多开水，我后边有那个电壶，昨天晚上我做了2壶，这不是一直喝吗？喝了就没事了，没有想象的，你这个了怎么了那个了没有。我知道，你看嗓子现在是还有点那个，我这2天我就没有那个什么，就是咳嗽了，我用什么来就是甘草片含服，我含了今天是第4次了，第3次了就行了，就不咳嗽了。我每年冬天天冷了，主要是温度降低了，所以说我不适合去东北也是这个原因，就容易咳嗽。我在家也是，别的没有毛病。所以说大家也谢谢大家的关心，但是不用想考虑那么多，一说就是你怎么了，阳了怎么了？没有的，哪有那么多阳嘞？只要你保护好自己，我出去我就戴上口罩，戴在外边，只要出去我就戴口罩。再一个在车里来就是多喝水，有时候冲点那个胖达海和这个就是我说的那几种吧，菊花，对你身体都有好处，对嗓子最起码有好处。这是我今天给大家说的，没有想象的那么严重。还有一个啊，需要说一下的是什么呢？这个西红柿，我觉着啊，这个西红柿多吃点这个没坏处。你看，我就买了这个一盒这个，我前一段还买那个荸荠，我煮着吃，这对身体都有好处。反正这个多吃蔬菜水果都不错的。